现在是夜里一点，又是跟大家聊天的时候了。那个，我不是说这个实在不行可以要饭去吗？然后就有朋友就问说：“你老说你都准备好碗了，你让我们看看你要饭的那个碗。”这个一些朋友想资助我，不用。我觉得凭我的人缘，我在2年之内要饭我都可以不重样，我那个要饭的碗那也都准备好了。你让我们看看你要饭的那个碗，就这个。准备了俩。怎么样？能要着饭吧？在要饭的里面，应该是碗最好的。做这个碗的呢，是我的一个朋友，叫邢良坤，天天骂骂咧咧的。这人很聪明，自学成才，啊，烧的这个碗多漂亮，你看啊，非常漂亮。然后已经得了20多个发明创造的这个。证书，大家知道这个就是发明的这个专利哈，非常难得，实用新型很容易。这碗都是圆的，你那是方的，你可能就能拿一个实用新型的这个专利，但是创造发明的专利非常难，它有20多个还是30多个，反正我每次见他就说这诺贝尔奖应该给我，就为什么不给我？他说他烧的这个碗哈，要是世界上的大博物馆要，他就可以这个无偿的给；要是省级的博物馆要，他就可以卖给他们；要是县级的，这个砸碎了也不给。反正这些匠人吧，都特别有性格，那非常非常有意思啊。但是我觉得这是有真本事的人，这是。烧碗的人是吧，我们最近说的老是雕盘的人不是一个职业。这个雕盘呢，它确实技术难度比较高，你想想左一个盘子右一个盘子你都得稳稳的把它雕好，哪那么容易啊。昨天我看那个雕盘就失误了。这个美国不是说要禁止共产党员和家属和共产党员的家属去美国吗？要取消他们的签证什么的啊。这雕盘就说这2亿多人呢，就是共产党员和他们的家属，2亿多人是普通人。你这个跟那个腐败什么的，他说没有关系。你看，雕歪了吧？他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些基层的党员不贪腐，高层的才贪腐呢。你说这不应该拽回去打一顿呢？但是这个雕盘嘛，他总有雕失误的时候啊。我就喜欢看他雕盘，因为这是个乐子啊，就像你买了票看这个什么赛马赛狗啊，就好像是这样的，这是个生活的乐趣啊。最近呢，关于这个什么科研哈，这好多事儿，就是有俩小孩，一个是搞这个防肠癌的啊。关于基因敲除的啊，这么一个论文，小孩儿，还有一个小孩是写诗，贼能写啊，一天就能写几百首还是上千首，反正我一看那个数就懵了，然后就很快就被揭穿了啊，第二个还现在嘴还硬着呢，说他就是能写那么多。第一个呢，就是那个这个研究怎么治疗这个大肠癌症的这个是他爹参与了，他爹是这个昆明的这个动物研究所搞这个研究的，然后他爹道了个歉，就那叫一个不真诚，就是史上最不真诚的道歉。反正中国
这样的科研人员很多啊，一点都不新鲜。我们以前对这些科研人员啊什么的，这些都就因为我们小的时候受教育就是陈景润啊、华罗庚啊，都是这样的，李四光啊，没听说过烂人。直到跟这个转基因这个利益集团斗争的时候，才发现哇，这个里面这个烂人怎么这么多呀？啊，比如这个北大的这个这个校长叫许志宏啊，许志宏，这许志宏也是一个研究这个转基因的一个专家，他居然说转基因就是杂交，就公开这么说。等到后来，我们就是说要把它这个截下来，要驳它啊，发现这个都没了，偷偷的都删掉了，就这么个水平，嗯，还是个专门的研究者。另外一个是个业余的，就是中国农业大学的校长，他叫柯炳生，这是个业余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学什么的。他在他们学校的那个什么学生会上啊，什么什么学校大会上啊，点名批评我，说我说这个转基因有问题是不对的。他的这个根据是什么哈？说美国是一个法律那么发达的地方，如果转基因有问题，早被告了。他说没有人告，他就证明这个转基因没有问题。你看他这脑子也挺好。那我说那咱们就辩论一个呗。然后我说就到你们农业大学去辩论，在你的舞台上辩论，因为当时我觉得这个输不输不丢人，对吧？啊，而且农业大学有那么多职业的教授，还有学这个专业的学生，我一个学新闻的到那儿去跟你辩论，这个我脑子里没有输赢的那个想法，我觉得可能通过辩论是能把这个事儿弄得更清楚。你猜怎么着？他不敢，哇，这一下让我看不起了。还校长呢，就你连这份勇气都没有，或者说他在这方面的知识还真不如我，所以他就不敢。现在呢，这个美国告这个孟山都集团啊，现在被这个杜邦先锋买了，告他的官司全赢了，现在有几千个官司还排着队在打呢。所以，这个柯炳生，我觉得他现在应该知道转基因有问题了，因为跟他预料的一样，这个打官司了，啊，他作为农业大学的校长，他认为只要打官司，这个东西就会有问题，啊，如果不打官司就没有问题。这就是我说了俩中国的校长啊，这就是这个校长的水平。然后呢，这个这两天还有一件事让我看了哭笑不得，特好玩，就是这个范志毅、刘建宏、黄健翔，就这踢足球的和解说足球的，就是热爱足球的一帮人吧，跟人争起来了，跟这个北大的教授、什么清华的什么争起来了，争的这个。无非就是说，足球臭还是别的更臭，就是这样啊。这个足球臭好像在中国这儿是共识，大家都认为是这个足球臭。而且足球，我觉得我个人觉得哈，这个足协包括足球队还挺好的。为什么呀？他们不行，他们让人挤的。你看那春晚的小品里，什么说相声里想不出这个包袱来，就拿足协打个岔，你拿农业部打一个岔试试，嗯，他马上就给你急了啊！你拿科协打个岔都不行啊，科协啊！但是更可笑的是什么哈？更可笑的是，这些人可能还在拿教育，或者说拿科研，在跟中国足球比。啊，觉得他们更好、更牛，是吧？我认为这个非常有趣。中国哈，哪个部门
啊，农业也好，工业也好，你拿出来，拿出你这个部门单拿出来去跟中国足球比，都有的一拼，真的，全都有的一拼，啊！北大、清华的北大校长都那样，咱就不说北大了啊。我觉得我们现在嘴里说的北大，可能是蔡元培啊，蔡元培那个时候的北大啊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谁当校长，我们都觉得那是个北大啊，都觉得值得尊重和向往，嗯，不是。我们看那些教授也是啊，我们看单个的教授，比如说北大的贺卫方教授啊，那我们就是非常尊重的。那并不意味着北大的每个教授我们都尊重，对吧？北大也有雕盘的教授啊，就职业就是雕盘的教授，这就让人看不起啊。也不说丢北大的人吧，可能北大也不在乎有你这么个人啊。北大也有跪舔的校长啊，北大也有五毛的学生啊，这从这个角度来讲，你并不比中国足球强多少啊。贺老总说过一句话，他说国运兴球运兴，就是你的国家方方面面都好，你这个球才能上去。这个咱也不敢拿这个再引申啊，但是反正总是有点道理。你比如说你基础的这个足球教育啊什么，你这些要普及好，你才可能涌现这个越来越多的好的那些这个球员，是吧？嗯，现在各个部门都糊弄这个足协也好，科协也好，这个教育也好，各有各的腐败啊，各有各的一条龙腐败。所以就不要互相的看不上了，难兄难弟啊，就一起凑合着撑着过日子吧啊。就不要比谁更臭，谁更腐败了。这里是我崔永元在油管唯一的发布渠道啊，这里发布的文字视频啊，都是我独家授权的，希望能得到您的支持。您有什么意见指示啊，有什么希望我跟您交流探讨啊，都可以在这里留言，谢谢您的观看。